从普洱来，路从普洱起，最后的古道已成追忆，新的茶路仍在延伸。秉承先祖的创造，将茶叶散往大洋彼岸，在茶叶的华尔街上演人生传奇，在茶马古道的终点寻找新的起点。茶叶的流转，文化的播撒，命运的改变，茶之路上即是人生。循着一片树叶的脉络，发现北回归线最后的人间秘境。早春三月，云南普洱市景谷已是春意盎然，茶山上茶树已经发了新叶，村民们已经准备好采摘春茶。景谷人世代以茶为生，几乎家家有茶树。这里的茶以存活百年以上的古树茶为主，由于近几年人们对普洱古树茶的追捧，这里自然又成为了各地茶商关注的焦点。景谷的街道上，每逢节事，门市大开，满街都飘着此地的各族人民输送养分，成为他们的生命之源，也成为连结各民族文化与情感的纽带。小黑江是澜沧江的一条支流，它流过普洱市宁洱县时，曾在一块石碑前稍作停留。这块石碑叫做民族团结誓词碑，碑上用傣、拉祜、汉文镌刻着1951年时普洱地区26个民族的部分头人及党政军代表共47人的名字，这些名字中有一个叫做方有富。刻碑时还是俊朗小伙的方有富，如今已是须发皆白的八旬老人。在距离宁洱县城30多公里的小山村里，方有富过着悠闲的退休生活。普洱市市居着25个少数民族，解放前各民族之间的社会形态和发展程度差异极大，部分民族仍然停留在刀耕火种的时代，生产力极为落后，加之解放初期边境并不安宁，使普洱这个地区的民族形势十分复杂。民族与民族之间互相隔阂，互相残杀，语言不通，党的政策无法进行。为了边疆的稳固，民族的团结，当时的中共宁洱地委决定召开普洱专区第一届兄弟民族代表会议，让来自普洱地区各族代表共商民族团结大事。我代表汉人族也出席了一次会议，那会期间拉蒙等同志就提出来，他说要做弟兄的话，必须按照佤族的风俗习惯、历史传统要表有。他说另外李宝等同志也提出来，必须要喝斋水。咒水由鸡血、酒、凉开水混合而成，念过咒语喝下便是发誓的象征，对少数民族有着极强的约束力，但漂牛却有着很大的随机性和不确定性，当时的宁洱地委负责人颇感为难。如果把牛标到了地下，掀开朝天，说不定是求得好瓜。
如果写给普京还有考虑，搞得是搞不出来还是一个问题了我跟他。经过深思熟虑后，宁尔地委最终决定尊重当地少数民族习惯，按民族的规矩办。1951年元旦，漂牛仪式在当时的宁尔县小红场正式举行。拉拢马祖标杆，这些女孩，紧张啊，一下子完全已经完全停止了。马祖标杆到处女的娱乐广场地方，他们到底躲在女的娱乐广场地方躲一下，都女的帮人跳起来。撞起撞起绑就往左了方向就倒了。倒下的牛，牛头冲南，牛尾冲北，正是众望所归的吉祥之兆。这是可能就听唱好比想象出来，哇的声，伟大的中国共产党万岁，毛主席万岁，国族人民大团结万岁万岁万万岁。杭州那48个同志以及当地最水的干杯，这是1951年。定当那一天就立下了一块民族团结十字碑，普及各兄弟民族同胞，从此以后我们一心一德团结到底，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是为坚守平等自由幸福的大家庭而奋斗。这块碑如同澜沧江中的砥柱，把原本奔腾湍急的江水调节得平静缓和，使原本复杂的民族形势变得明朗安定。大江之畔的民族一诺千金，在誓词碑的注视下开始了崭新的生活。之后的方有富继续着民族团结的事业，参军保卫边疆，在退伍后还以他相对特殊的身份积极促成了当地通水通电通路的建设。一块石碑影响的不仅仅是他的人生，更影响着当地百万民众的生活。普洱市辖1区9县，总面积4.5万平方公里，全市人口258万，其中少数民族人口达144万，占普洱市人口总数近2/3。汉族之外的25个少数民族中，代代相传的世居民族就有14个，其中傣族、佤族、拉祜族、哈尼族、彝族是5个主体民族。一山分四季，十里不同天，说的就是澜沧江两岸崇山峻岭的地形和气候所呈现的立体分布特点。与之相对应，普洱的民族分布也呈现出立体状。河谷地区是傣族的主要居住地，坝区是汉族、回族，半山区是哈尼族、拉祜族、佤族，高山地区则是普米族等，大杂居小聚居的各民族交错分布，比邻而居，你中有我，我中有你。数十条河流纵横交错的墨江县是全国唯一的哈尼族自治县，有人口36万，其中哈尼族占61.8%。这里的碧溪古镇曾经是茶马古道上的重要驿站，百年沧桑，这里仍然保持着过去的风貌，人们的生活悠然自得，仿佛独立于时间之外的桃花源。一个摄制组的到来打破了小镇往日的平静。这个摄制组由一对双胞胎兄弟组成，哥哥叫李希俊，弟弟叫李希林，他们是墨江县电视台的记者。兄弟俩正在为即将到来的墨江国际双胞胎节做准备。墨江县以极高的双胞胎出生率闻名世界，县城由2口井相对而生，被称为双胞井。
相传若是夫妻饮下这两口井中的水，便会生下双胞胎，因此这里吸引着世界各地无数游客前来朝拜，形成了墨江县独特的双胞胎文化，墨江国际双胞胎节因此应运而生。不仅是双胞胎，墨江还是各民族通婚聚居的典型，一个家庭中有三四个民族存在的现象非常普遍。在碧溪镇中心小学里，李希俊兄弟的父亲李强正在给孩子们上书法课。1984年师范毕业后，李强一直在墨江县的山区小学里当老师。从教的日子里，哈尼族的他结识了汉族妻子周丽琼。供茶香，茶成老艺人演唱的是一首曾传遍大江南北的歌曲的源头。阿瓦人民唱新歌，让全国人民记住了佤族，直到今天这首歌还是佤族人首要的音乐符号。这位名叫杨正仁的老人便是这个符号的原作者。1964年的冬天，解放军某部在西蒙佤族自治县班哲寨架设电线，
为了感谢这些战士带来的光明，全寨乡亲和官兵在班哲村二组24号举行了一场联欢活动。他们就烧起篝火，就在那唱，在那跳，我也跟他们很高兴啊。我们部队战士也跟他们一起唱一起跳。热闹的场面上，旋律优美的佤族民歌《白衔鸟》让当时担任部队通讯员的杨正仁印象深刻。他大概的意思就是这种鸟呢，它是自力更生的，自食其力，但这个鸟呢跟其他鸟呢它不打它不斗。白衔鸟，白衔鸟，美丽善良有勤劳。他算是唱鸟，后来我理解他是唱一种人的追求，这个在鸟的身上，寄托在鸟的身上。这首民歌迅速点燃了他的创作热情，杨正仁便以白衔鸟为蓝本创作出了阿瓦人民唱新歌。我在写的时候，我就想这首歌这个音乐很好听，如何来反映佤族从解放以后，到65年这一段，这个佤山的变化，说这个民族非常勤劳善良，他非常讲团结，我觉得这个主题抓起来，我觉得很好，我就自己根据对佤山的感觉，我就把这个词自己写了，以这首歌的基本音调为基础，又吸收了其他佤族民歌的素材，把它揉在一块儿。村村寨寨，打起鼓，敲起锣，再回来，阿瓦唱新歌，跟这个曲式一样，但是中间把它扩展，把音高提起来，把那个嘿上去，把那个精神面貌，翻身，当了主人以后那个精神面貌，通过这个嘿，扬眉吐气一样把它表现出来，记得。社会主义好，家齐幸福桥，阿瓦人民唱新歌，唱新歌，江山木落，把这个江山木落弄到这里，揉在一块。欢乐的节奏，振奋人心的歌词，很快在阿瓦山传唱，并逐渐成为了佤族音乐的代表，走进了全国人民的心中。慢慢的，先在那小学校教，然后慢慢的呢，老百姓喜欢唱了，就这样逐渐就传出去了。曾经历那场联欢并见证了这首歌曲诞生的叶社，如今还住在当年的老地方。他目睹了佤族从狂野走向文明，从原始社会直接走向社会主义社会的飞跃。他实际歌声要从心中而生发出来的，歌声越愉快，说明这个民族越幸福。刚好这首歌写的情况是65年西蒙佤族自治县成立自治县了，他们有了自己的政府，自己的自治权，人民当家做主了，所以这个歌呢，他一个是唱的社会主义，唱的党的领导，还唱的民族团结，所以第三段歌出人民，他们有今天，全靠党的民族政策，所以这个民族啊，得到了新生，一直传唱到现在已经半个世纪了。退伍多年的杨正仁，每当提起阿瓦人民唱新歌，依然按捺不住心中的激动。熟悉的旋律弹起，杨正仁仿佛看到自己和部队在瓦山奋斗的日子。尤其到了西蒙，每天早晨广播一响，就是第一首就是唱阿瓦人民唱新歌，我一听到心中很自豪，因为这个民族感到骄傲，这个民族终于走上了新生，
对我是个很大的很大的安慰。对他来说，歌曲中寄托的不仅是自己对那片美好山河及人们的赞美，也饱含着佤族人民对美好生活的无限向往。与热情如火的佤族迥异，普洱的傣族是一个柔情似水的民族，水火两重天，在普洱却能水乳交融。四月的威远江畔，景谷县的傣族开始在各个寺院里堆沙成塔，以准备即将到来的泼水节。这是傣族人的新年，是最隆重的节日。因为地理位置、民族以及语言的相近，傣族全民信仰从泰国、缅甸传来的南传上座部佛教。千百年来的交流融合，使得澜沧江地区的傣族佛寺在造型上具有鲜明的缅甸、泰国建筑特点。佛寺也被傣族称为缅寺，是傣族社会里传统文化艺术的活动中心。勐沃总佛寺是景谷县当地的中心寺院，门前左右两座佛塔始建于清朝顺治年间，距今已有360余年。两塔皆有菩提树长于其身，粗壮的枝条将塔身紧紧缠裹，形成了树包塔、塔包树的奇观，是云南省重点保护文物，被誉为中华塔林一绝。景谷县东纳村的寨老周继武出身于书香门第，作为村寨里最有威望的文化人，他有一项重要的工作，便是在寺庙里帮助村民们义务抄写经书。傣族佛教保存着包括经律论在内的极为丰富的经典，记载这些典籍的是傣族传统文字老傣文。周继武的曾祖父曾经远赴缅甸取经，带回了大量的佛教经书，家族的传承让周继武精通老傣文，并学习整理了大量傣文书籍。但令他担心的是，如今寨子里懂得老傣文的年轻人越来越少，这些典籍面临失传的危险。周继武决定利用即将到来的泼水节，完成一次集中的傣文传习。泼水节又被称为浴佛节，起源于印度的古婆罗门教，后来为佛教所吸收。公元12世纪末至13世纪初传入中国云南傣族地区，随着佛教的根深蒂固，泼水节也作为一种民俗流传下来。过节这天，人们敲锣打鼓，进入深山采撷野花，挑最清冽的泉水，翘首企盼，等待给菩萨献花洗澡。此时，在东纳村的缅寺大殿里，周继武却没有加入即将到来的狂欢。这五个年轻人是周继武的学生，平时分散在不同的地方打工，回家过泼水节就让他们有了跟随寨主学习老傣文的时间。浴佛仪式正式开始。
之外，信仰南传上座部佛教的还有布朗族、佤族、德昂族、阿昌族，共同的信仰让不同的民族更好地融合在一起。热闹喧嚣的泼水节，平和静心的诵经声，热闹和安宁是民族文化传承的不同形式，也都是不可或缺的部分。正是有了周继武这样对民族文化传承孜孜不倦的人，普洱的民族文化才能薪火相传，生生不息。民族和西洋乐器如何融合成今天的快乐拉赫？北京和普洱上演着谁与谁的梦想双城记，请继续收看《天赐普洱之大河》。澜沧江畔生活的各民族，文化不同，风俗各异，但有一点却颇具共性，那就是能歌善舞。快乐拉祜艺术团的副团长李纳罗正在忙着为自己的新歌谱曲。李纳罗没有受过正规而系统的音乐教育，但他自幼受父辈熏陶，13岁就学会了吉他弹唱，16岁便会作词作曲，音乐天赋异禀。李纳罗所居住的老达堡村位于普洱澜沧群山环抱之中，时光仿佛在这里静止，人们过着男耕女织、田园牧歌式的传统生活。李纳洛家有一台老钢琴，是父亲送给他的生日礼物。同样热爱音乐的父亲常常会和李纳洛在琴键上寻找音乐创作的灵感。闲暇的时候，几乎家家都会吉他弹唱的老达堡村民喜欢聚在一起，用平时做农活的手在琴弦上抒发内心的欢畅。这首《快乐拉祜》便是李纳罗自己创作的，欢快的旋律很快传唱澜沧江畔，并先后在普洱、云南乃至央视的各种比赛中获奖。快乐的拉祜族是古羌人的后裔，被称为猎虎的民族。在拉祜的语言里，拉指老虎，祜是把肉烤香的意思。自古能征善战的拉祜人
从青藏高原沿着澜沧江一路南下，最终定居于此。澜沧县成为他们的主要聚居地。拉祜族的创世史诗《姆帕密帕》中，用古老的歌声讲述了祖先大神厄沙开天辟地的故事。故事中折射着中国神话里盘古开天辟地和基督教创世神话上帝造物的影子。人们惊奇于大山深处的拉祜音乐竟带有明显的西洋风格，连民族的史诗中都会有基督教创世的痕迹。在老达堡村的最末端，一座具有明显拉祜族建筑风格的教堂宁静地伫立。在深山之中，教堂和猎虎民族的结合显得格外的奇妙。十九世纪末，跟随着先驱探险队的脚步，传教士们锲而不舍地向中国内地渗透，一直深入到了景迈群山之中。他们在这里留下了教堂，也把西方音乐元素留在了这里。每个礼拜日，不少村民都会汇集到这里，演唱属于他们信仰与归属的诗歌。平日快乐热闹的拉祜，此时变得格外宁静。音乐不仅是这里的人们表达喜悦的形式，在某些时候也是相互竞争的擂台。澜沧县诺福乡的拉祜族和发展河乡的哈尼族就是一对老对手，每年的新年拜年就是他们用音乐舞蹈歌颂美好生活的大舞台。在各族人民歌舞庆祝新年的时候，龙潭湖畔的西蒙瓦族自治县，一个小小的文艺团体正在酝酿着一个梦想中的大手笔。纳木朗所在的西蒙县民族文化工作队正在排练一部大型歌舞剧《瓦部落》，这是关于瓦族创世的历史，呈现着整个民族的前世今生。参加演出的近百人几乎全部是瓦族，纳木朗是主要演员之一。从小热爱舞蹈的他已经在民族工作队工作了七年，但至今还是非正式的公益性演员。这次演出的表现是转为正式演员前考核的重要指标，为此他格外努力。瓦部落的故事灵感来源于瓦族的现实生活，汇集了神话传说、祭祀、民风民俗等内容，而这其中最为神圣尊贵的便是木鼓。拉木鼓是一项整个瓦族村寨的人都要参与的盛大活动。每年人们从森林中砍伐一棵上好巨木，拉入寨中制作新鼓替换旧鼓。新鼓进寨之日，人们敲锣打鼓，载歌载舞，飘牛杀猪，并举行盛大的祭祀仪式。
在秋天上。八月，纳木朗和同伴们将赴北京中国国家大剧院演出，这是今年的工作重点和核心任务。能登上中国最高艺术殿堂，对于这支远在中缅边境群山之中的艺术团来说，是一种无上的荣耀。纳木朗的家乡是宁静悠远的边境小城，而他梦想中的北京是喧嚣繁华的国际大都会。宁静的普洱人在喧闹的北京也做着自己并不平凡的中国梦。北京平谷区一间普通的住宅中，来自澜沧江支流之畔景东县的彝族青年郭子燕开始了家庭主妇一天的生活。早年离乡打工的郭子燕2013年来到北京，丈夫就职于国企，女儿出生后，郭子燕辞去工作，当起了家庭主妇。八年来，她一直自发地募集助学资金，帮助家乡贫困学生完成学业。如今绝大多数的山区孩子在政府的帮助下都能入学读书，但郭子燕希望能通过自己的努力，让他们能再多一分继续求学的保障。有的是孤儿，有的就是还有是父母残疾，还靠国家的这种贫困补贴。周芳芳她今年初中毕业要上高中了，她的成绩应该是不是很差的那种，要上要读，那不读不可能。新的学期即将到来，身在北京的郭子燕正亲自去取她筹集到的最后一笔善款。哀牢山深处的募捐助学能否顺利成行？瓦部落能否在国家大剧院绽放华彩篇章？请继续收看《天赐普洱之大》。善款的捐助人名叫赵秀平，是一位普通的公务员。下班了吗，姐？他已经连续五年资助三个山区孩子上学。啊、远了三个小时，上去的。然后他是普洱的，他现在怎么样？走不走？现在都在一个组里。我能帮他，姐就帮他到说他能让他继续上学就足够了。昨天都写好了，拿着呗，拿着我交给他们呗。而且我就拿放在那个信封里面，如数的把这份钱，就这几张钱，如数交到他们那手里面，那就意义更不一样了，是不是？没有，我找个数，五六七八，1234567，他们。1234567，一上午的排练刚刚结束，纳木朗到剧院旁简单的吃了午餐。瓦部落的排练已经进入到最后阶段，他们每天都要在这里待上十几个小时。今年27岁的纳木朗为了舞蹈事业，结婚后一直没有要孩子，他的丈夫也是瓦部落的主角之一，两人因为瓦部落结缘，并将一起在国家大剧院迎来他们舞蹈生涯的巅峰。收拾好行囊的郭子燕准备回普洱老家分发善款，纳木朗和他的同事们也来到了梦想中的北京，中国国家大剧院，中国最高艺术殿堂。对于纳木朗和他的同事们来说，离梦想实现的距离只有一步之遥。
我从来没想过要上这个国家大剧院的舞台，非常的激动，反正哎，我已经不发形容我现在的心情，反正就是非常的开心。正式演出已经进入了倒计时，但壮观的国家大剧院舞台却让瓦布洛有些不适应。因为周围的时间也是非常的紧，那你看，从我们是昨天才开始进的，一直到今天才两天时间。为了保证演出质量，所有演员都抓紧最后的时间练习。从北京飞到昆明后，坐一天的车，再步行两个多小时，才能到达郭子燕在云南普洱哀牢山的家中。1998年，家境贫寒的郭子燕第一次走出哀牢山，从普洱、玉溪、昆明、广州到北京，先后当过服务员、推销员、自由撰稿人，生活对她来说并不容易。艰辛的履历让郭子燕萌生了募捐助学的想法。可能也有一些城市的志愿者，他们也会帮助一些贫困生，但是很少能够蔓延到我们那个地方去。我希望我能够站出来去做这个事儿，改变他们的学习，改变一下他们的未来。期待大家想通过你们来了解阿瓦人唱经的是唱经什么经的，今天阿瓦人是什么样的人。再过不到24小时，瓦部落就要与3000多首都观众见面了。团长给演员做着演出前的动员，纳木朗和同事们信心满满。很久都是梦寐以求想上这个舞台嘛，今天晚上终于呢要把我们的舞蹈跳给首都的人民看，所以说现在也是非常紧张，所以说今天晚上一定要努力的跳好。领取助学款的学生从附近的各个村寨赶到了郭子燕家，有些学生过来需要走很远的山路。师傅，你来快点洗一下，洗一下自己是不是？记得努力学习啊！记过来呀！努力学习就行了。对于没有来领取助学款的学生，郭子燕便会一家一家的送去，顺便进行家访，替资助人了解一下学生的近况。嗯，这是给张叔叔的信。嗯，好，等回去之后回北京，然后去看张叔叔，然后把你这封信交给他。这是你张叔叔给你的助学款。谢谢叔叔。嗯，要叔叔做的什么？要不然他认不得你现在长得多大了。丰厚的助学款却有可能改变这些山里孩子一生的命运。在他帮助的贫困学生中，有彝族、汉族、拉祜族、马族、哈尼族等众多民族，很多学生在郭子燕的帮助下完成了学业，有的还考上了重点大学。真的，在我的印象当中，我觉得好像给他们帮助不应该有民族歧视。无论他们能否真正走出大山，这样素未谋面的善举都曾照亮过一段人生的道路，都会让这些孩子永远记住来自千里之外的关怀和爱心。
国佤族原生态歌舞佤部落，有请。部落在国家大剧院演出获得了极大的成功，从北京再出发，佤部落将踏上全国巡演的道路。我住江之头，君住江之尾，彼此情无限，共饮一江水。结束了全国巡演的纳木朗，因为优异的表现，成为了西蒙民族工作队的正式演员。郭子燕回到了北京，继续为需要帮助的孩子筹集明年的学费。李娜罗正在为打造快乐拉祜的品牌而努力，周继武仍然在为傣族文化的传承呕心沥血，李强老师一家正在他们各自的工作岗位上过着幸福安宁的生活。和澜沧江的每一滴水一样，平凡的个体在他们的生活道路上不断前行，书写着属于他们的微型史诗。正是这一个个平凡的人，构成了多姿多彩的民族。这些民族汇聚在澜沧江畔，也正在书写着属于他们的当代史诗。澜沧江，大河之江。最后的古道已成追忆，新的茶路仍在延伸。秉承先祖的创造，将茶叶送往大洋彼岸，在茶叶的华尔街上演人生传奇，在茶马古道的终点寻找新的起点。茶叶的流转，文化的播撒，命运的改变，茶之路上即是人生。循着一片树叶的脉络，发现北回归线最后的人间秘境。